龟山区的土地将近三分之二都是保护区，受到山坡地保育条例的限制。市议员陈志谋对此表示，自己家就是住在山坡地保护区，因此特别了解居民的处境。无论是改建整地，都会受到法规的限制，进而被开罚。陈志谋说，应该要让保护区尽速的解编，借此保障居民的权益。林口特定区的发展快速，有华雅科技园区、商圈、高楼大厦林立，发展相当良好。但是在特定区以外的周边地区，却受到山坡地保育条例的限制，无法发展。整个广大的保护区可以运用的相关的项目太少了，太少了。而且他那些项目，譬如说以学校啦、医院啦、娱乐区啦。类似这样的一个项目来讲，我们平常百姓不会去做，那只有财团啊。保护区内违建户数众多，但都还是要缴税，却无法申请水电，只能请私人业者来安装，升装费又比起一般来的贵。譬如说我们申请一个水电，平常啊就只要10万块的经费，申请黑电啊，黑水竟然要多少钱？你知道？要100万以上。市府表示，林口保护区是在民国67年划设，坡度、高度在一定的规范之内，才能够申请山坡地划出，需要经过公所提报后送交市府转到中央核准。坡度小于5%，或高度小于100公尺呢，以及相关的一些土壤、土地的一些敏感区域，像地滑、崩山、这个崩塌哈、还有土石流这些退缩。面积聚集大于10公顷呢，就可以申请山坡地划出。城市的发展需要完整的都市计划，受到山坡地保育法限制的土地，除了山坡地划出之外，更应该有完整的配置，让山坡地保育和城市发展能够并行，才是长远之计。桃园新闻杨浩轩采访报道。